哇，小该躺着啊，好冷，对不对？你是躺在冰床，你看，哇，好不好玩？你要不要爬起来一下？你爬得起来吗？翻身，你会不会翻身？哎，对了，很棒。哦，起来了哈。小可爱今年玩雪玩得很开心，去年还会怕摸雪，今年呢，哇，玩得不亦乐乎哦。夏天玩沙，冬天玩雪，你看，拿铲子在铲雪，跟爹地一样卖力。爹地，这一块才叫大。怎么样？这一块才叫大。这一块，加油！我们这边有个空地可以让你放。没错。再来。你不去拿他的那个铁铲子来铲？